我清唱一句，一定要给我点赞啊，鼓励我一下。缘分让我认识了你，从此我就爱上了你。好想和你在一起，今生今世我只爱你。如果今生爱不够，我们来生再继续。男人守活寡是什么滋味呢？难道跟女人是一样的吗？随着这个社会的发展和变化呢，好多男人呢本来是有老婆的，却过着没有老婆的生活，因为他们呢洗衣服、做饭、做家务自己都能干，工作上的压力呢也是自己来扛的。但是女人们，我特别想问你们一句话啊，男人娶你们回家是为了什么？难道这个家里缺个花瓶吗？其实呢，俗话说得好啊，女怕嫁错郎，男怕入错行。男人何尝不是呢？娶错媳妇呢，那也是很痛苦的一件事情。无论男女，嫁错或者是娶错呢，那都是一种灾难的。尤其是男人，虽然说他们嘴上不说，但是他们内心是特别渴望关心呐、心疼啊和理解的。你自己的男人，你难道不应该去心疼一下吗？你的老公呢，为了这个家呀，他是吃也舍不得，喝也舍不得。你去打开衣柜看一看，是你的衣服多还是你老公的衣服多？你老公成天呐就那两套衣服换来换去的。当你老公赚钱回家呀，第一时间就把这个工资给了你。你呢？你问问你自己，这么多年你有感激过他吗？你有温柔地跟他说一句"老公，你辛苦了"？有吗？有句话说得好啊，10年修得同船渡，100年修得共枕眠，前生500次回眸，才换来今生的擦肩而过。成为夫妻呢，是多么的不容易，那是一种多么大的一个缘分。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善待彼此，在生活中呢，能够相互的去理解，相互的去温暖。男人即使再坚强，他也是需要被爱和被关心的。家人们，我说的有道理吗？欢迎评论区来讨论一下。总想对你表白，我的心情是多么豪迈，总想对你倾诉，我对生活是多么热爱。亲爱的，